大家好，我是一名法学生。在 Mac 升级最新系统 Mojave 系统后，系统增加了一个集成录屏和屏幕截图的工具。为什么说是新增的？因为在之前的系统中就有截图和录屏功能。下面我就来为大家简单介绍一下系统自带的截屏、录屏指南。一般我们什么时候会用到这两个功能？比如像我在做演示类的视频，就会用到录屏功能；或者我们需要分享一个屏幕显示的部分内容给朋友时，就需要用到截图功能。下面让我们来具体看看是怎么实现的。我们按下调出截图录屏工具的快捷键 ，Shift 加 Command 加5键。可以看到，目前选择的是捕捉整个屏幕，也就是截取整个屏幕的画面。我们再点击选项看看里面有什么。如果勾选显示鼠标指针，那么鼠标将会出现在你截取的屏幕图片中；否则，截取图片中就不会出现鼠标指针的画面。记住，上一个选择则是上一次你使用本工具时设置了什么选项，下一次打开时依旧是什么选项。显示浮动缩略图，就是当我们截取好图片后，会首先在屏幕的右下方显示一个缩略图，我们可以对它进行查看、编辑，再考虑是否保存。我建议三者都选上。Let's do it。鼠标变成了一个照相机的样子，按下鼠标左键，可以看到我们的截图就完成了。右下角出现了一个刚刚截取屏幕的缩略图，我们打开看一看，是吧？完美的全屏截图，并且右上角出现了两个选项，一个是完成，一个是删除。我们点击完成，进入访达看一下。我选项中设置的是放在桌面，所以在桌面中可以找到它。再按下 Shift Command 加5键，打开工具。我们这次更改一下保存的路径，点击选项，选择其他位置，然后点击下载目录，确定。这是我们使用第二个截图功能，即捕捉所选窗口。我们先打开一个窗口，先将访达的窗口放在桌面上，然后鼠标移至需要截图的窗口上，可以看到整个窗口被蒙上了一层透明的蓝色。按下鼠标左键 ，OK， 截图完成。截取所选窗口有一个巨大的特点，那就是整个窗口是被完整截取下来的，并且四周还会有阴影，用于体现层次感，放在空白的页面上尤为明显。我们再来看看第三个截图功能，捕捉所选部分。我们选择它，可以发现屏幕中立马出现了一个虚线的框框，并且四周一共有8个小圆点。我们点击一个小圆点即可放大截图的范围大小。调整好大小和位置后，点击捕捉按钮，截图成功。不保存了，浪费电脑空间。接下来就是录屏功能了，我们选择第4个选项，录制整个屏幕。鼠标又变成了一台照相机的样子，按下左键，我们可以看到菜单栏处出现了一个内圆外方的图标，方框的实心是灰色的，说明已经在录制了。我们随便进行一些屏幕操作，再点击这个录制按钮，即可录制完成。播放看一下，右上角有个裁剪的按钮，点击看一下，拖动2头，我们即可对刚刚录制的内容进行裁剪。我们再来看看录制的选项中有没有什么变化。可以看到显示指针变成了显示鼠标点击，勾选这个选项，我们在操作中进行点击的时候，就会在鼠标处出现一个黑色的圈圈，并且还可以选择录制声音，还有计时器。接下来就是最后一个录制所选部分了，选择它之后，屏幕中又出现了虚线框框，并且还是上次我们设置好的大小。我们改变一下它，点击录制，随便进行一下操作，好，录制完成。我们预览一下，可以看到录制的大小正好是我们刚刚所选择的大小。接下来是一个可以算得上是一个隐藏的功能，我们先进行全屏录制。此时我们再按下 Shift 加 Command 加5键，可以看到屏幕中又出现了一栏截图功能，说明我们在录制的过程中还可以再次进行截图。我们顺便点击一个看看 ，OK， 完成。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。如果大家觉得本影片对你有帮助，不要忘记点个赞、订阅我的频道哦。同时可以在评论区说出你的看法，你的每一个举动都将成为我不断创作下去的动力。享受影视，分享精彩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